北加州湾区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Ethan， 我是 Felicia， 非常感谢神的预备和湾区的朋友的邀请，在11月11号11点钟，我们会在 Freeman 与大家见面。在这一次的见面当中呢，我们会有一些信息与大家一起来分享，之后也会有 Q&A 的时间，欢迎在湾区的朋友一起前来。尤其非常多我们的观众朋友，大家都住在湾区，非常感谢大家对我们长久以来的支持，经常呢都是透过网络看到我们，但是我们也同样期待在现实中见到你们。当天我们也为大家预备了精美的茶点，欢迎大家扫码报名，方便我们统计人数。 AI News 和你11月11号不见不散。Joe Biden 真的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总统，目前他的支持率还有整个民主党的士气大概是史上最低的时刻，比南北战争刚结束的时候还要低落。他可以做到所有议题上面所有错误的决定，就像高中升大学的时候美国要考个东西叫做 SAT， 好像听说就是你只要写上名字就可以有200分了，满分是1600，但是 Joe Biden 就是可以考零分，或是那种选择题你真的什么都不会，所以你就随便乱填，全部都填 C， 结果他还是可以考零分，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各式各样的民调都出来了，现在就在讲说拜登完蛋了，这可能是为什么 Gavin Newsom 最近会跑到中国去找习近平。习近平也真的是非常给面子，给一个加州的州长、可以跟中国国家领导会面，大概大家都可以知道就是到底是谁在控制着民主党，谁在控制着现在的美国了。民主党自食恶果，一个政权没有任何的纪律、目标、美德，一切都是用放纵、烂性、丑陋来建造出来的民主，什么都不需要，不需要法律，不需要道德、信仰，一切只要民主就好了，世界上不需要什么东西，只要民主，我们就可以吃民主、喝民主、睡民主。然后当真正需要民主程序的时候，例如说2024民主党初选，谁可以代表民主党来参选呢？马上就变成你们要民主干嘛？对不对？你们提什么名啊？对不对？这是党的政策，党的方向，你们有什么资格挑战 Joe Biden 的总统大位 ？OK？ 当 70% 的民主党的投票人说他们不要拜登，这个是民意呀、OK？ 民主党的人可不可以听一听？民主党的回应就是：我们不会有辩论会，很抱歉啊，现在做王掌权的就是 Joe Biden， 不然你想怎样？现在就是你们应该要跟那些软弱的基督徒一样乖乖的读罗马书13章的时候，懂吗？活老百姓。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就是整个民主党从抖音上面一直到左派的电视台节目 Bill Maher 的节目上面，都开启了一个寻求其他方案的方式了。很多民主党人开始说我不会支持拜登，只要民主党提出任何一个人出来我们都会支持，但是不要拜登就好。现在有很多这个2020的时候在跟我吵架吵的人说什么拜登是史上最好的总统，我的左派的表弟的 Facebook 上面也开始数落这个2020年他们的这个救世主了。因为当 Bill Maher 都出来说民主党的方向是错误的，当 Bill Maher 都开始讨论民主党应该要换人的时候，就表示左派真的发慌了。 Bill Maher 都已经开始对于拜登的初选对手 Dean Phillip 在节目上说他有54岁哦，我提到吗？他54岁哦，我们来看一下 Dean Phillips、What? He sees the new Mike Johnson. In other words, the new guy I never heard ofBetter name, though. In Congress, he is a Democrat who is running against Biden. So there is a challenger, Dean Phillips. He's from Minnesota. He's Jewish. He's 54. Did I mention he's 54?
friends. He loves Biden. He says exactly what I say. Did a great job, but don't do it again. That's right. Family, self-made millionaire from the families in the organic vodka business. Dean Phillips. I'm getting behind him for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How about you? Do you know anything about him? Yeah, more than I knew about Mike Johnson 2 days ago. Should we welcome this? Is this good? I guess when I was listening to your interview with Governor Cuomo, who was saying that we need a lively primary, and that doesn't take away from anything that Biden has accomplished, which I think we all agree right. is a tremendous amount. The issue with what Dean Phillips is doing is, there are a lot of kind of, like Steve Schmidt is a senior advisor to him. I got an email today from Andrew Yang, who has not revealed himself, I think, to have the best interests of the Democratic Party, winning elections at heart. In 2019, he was maxed out donation from Harlan Crow, who bankrolls Clarence Thomas. There are things about him that I don't like. I appreciate the enthusiasm, and these are issues we should be talking about, but every vote in 2024 is going to count. And if we're losing, you know, the TikTok Hamas vote. I love it. And I love Dean Phillips because nobody knows who the fuck he is, and that's good. Now, you know what I know about him? He's 54, and he's got a D next to his name. He's already got half the votes, and he doesn't have any of the baggage of the other guys. Okay, we got it. 大家可以看到民主党建制派的人 Jessica Tarov 在那边说的有多尴尬，他完全不想要听任何的民意，就连自己的选民的意见他都不要听。 Bill Maher 在那边说，我们是应该换一下人哦，任何人都会比现在这个还在走路的僵尸来得强，至少那个人还年轻。我不期待这个人解决任何的问题，任何的东西，但是至少他不会在楼梯上面摔倒，然后讲话不会。America is a nation that can be defined in a single word. I was going to put him, excuse me. 然后这个 Jessica 的回应就是，不会啊，哪有，拜登做了很多事啊，他真的是成就大事啊，你看他不是做了很多事吗？因为现在民主党的人都受不了了，他就连左派都没办法取悦。在以色列的议题上，就连左派现在都放弃他了。现在在抖音上面有一个超爆红的这个趋势，特别是年轻的左派，那些支持哈马斯的大学生，甚至那些加油都加不起，但是还是支持禁用石油，但又买不起电车的这些年轻人，他们决定要用选票来抵制2024的选举，拒绝投票给 Joe Biden。Joe, JoJo, Joseph, you and Candy Corn not president hard enough for me.When y'all was asking for them votes, y'all said y'all gonna be president hard as f***. I'm not feeling no president. I will not vote for Genocide Joe is a growing sentiment from all over social media. Refusing to vote for someone funding a genocide is the morally correct stance, point blank period. Okay, so what now? Third party. Yes, I'm serious. White liberals, you do not get to tell minorities that they are selfish and insane for saying that they will not vote for Genocide Joe in 2024. Y'all are the ones that are actually mad if you still think that Joe Biden is the lesser of two evils between him and Trump. Do you understand what a no vote means? It means people will not vote for a president in the next election. It doesn't mean that these people are going to vote for Donald Trump. It does not mean that anyone is giving anyone else permission to vote for Donald Trump. People simply will not vote for a president. Yeah, 在一个选举里面有一种东西叫做士气，另外一种东西叫做丧气，还有第三种叫做放弃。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 Joe Biden 上台之后没有做过一个正确的事情，他做的所有的政策还有行动基本上冒犯了所有美国的所有的族群，除了民主党建制派以外，可能也包括共和党的建制派。这样说就是，除了在美国的全球政府的精英以外，全部都被 Joe Biden 得罪了，不管是无脑的左派年轻人，还是无脑的反以色列支持恐怖分子哈马斯的那些人，所有的人都觉得他们被这个总统背叛了，不管是那种不想付学生贷款的大学生，投他的时候以为就不用付大学学费了，现在认为他们被骗了，还有什么希望共产主义全民健保买不起房子的人，因为通货膨胀买不起菜的人，我认识很多人，
他们被逼着卖掉他们的房子，缩减他们的家庭开支，生意因为疫情毁了，现在只能回去当别人的员工。我自己身边就有很多这个样子民主党的左派不满的人群。然后 Joe Biden 跟这些建制派的人跟他们说什么呢？他们的说法是，其实经济好的不得了啊， OK， 你们现在的问题都是什么知道吗？就是你们现在的问题都不是问题，你们都不懂，没有长远的计划，你们不快乐，你们的生活品质变差，你们的生活，你们的生计都变成了问题，都变得不稳定，其实是你们的问题。我工作多努力啊，我做得多好啊，不信的话你去问习近平看看啊。现在民主党的人的标准有多低，就是他们只要不是 Joe Biden 就好了，是谁都无所谓，只要还能车上脉搏还有呼吸，只要不是一个84岁的老人痴呆，选票上面的名字后面有个 D 就 OK 了。但是民主党拒绝了民主，他们拒绝了民主党的初选，拒绝民主党的人，他们的党员选出来一个代表他们的总统候选人，拒绝民主党的党内辩论，对他们来说，党说什么就是什么。我不知道这些民主党的这些左派到底有没有发现，民主党除了名字有民主以外，其实跟民主一点关系都没有。民主党其实是跟中国共产党一样，他们不要任何人有其他的选择，只有服从领袖完成革命。那我们就来讨论一下这个 Dean Philip 到底是谁？不知道。我们看到左派拒绝投票，还有他们决定要出来投给Robert F. Kennedy。几个礼拜前，我记得我还在新闻上面说，我其实有点担心，有些摇摆不定的共和党的人可能会投给 RFK Jr.， 因为这个保守派过去半年甚至一年有一直在推行这个 RFK， 把他推成一个人选之一，现在几乎完全不用担心了，因为我忘记了看到了一个共和党最大的优势，就是Joe Biden 实在是太烂了，连左派都发现这个人摧毁的不只是美国，而是他们的生活。这里是乔治亚州的最新的民调，2024总统选举，川普 51%， 拜登 49%， 川普领先两个百分点。然后你把 RFK 跟 West， OK， 这个人不是 Kanye West， OK， 是这个 West 之前是绿党的 Cornel West，他们拉了将近 20% 的选票，而且绝大多数都是来自 Joe Biden 那边的左派。这里有另外一个民调出来，出来的东西基本上一模一样，川普 40%， 拜登 38%， 甘乃迪 10%， 但是上面有一行字写的是2020年投拜登的人现在说他们会投给甘乃迪，比2020年投给川普的人说他们现在会投给甘乃迪的人高出两倍， 12% 的拜登选民还有 5% 的川普选民。现在民主党的人，这些左派对于民主党的抗议有三种，从党内提名开始，一直到初选，一直到普选，他们党内充满着无奈，士气低迷，拒绝相信现况。不管怎么样，现在对于民主党来说是非常糟糕的，他们不相信他们的党，这个会对于2024的总统普选影响非常大。但是这也告诉了我们一件事情，就是他们就算对于他们的候选人很无奈，他们很不想投票，不想参与在选举里面，川普很有可能会在2024当选，也不代表我们赢了。我们对于这个社会的输赢不能停留在总统的选举上面，我们如果靠着对手很烂而赢得选举的话，其实赢得一点都不光荣。2024我们可能翻转美国的政治，但是我们的目标永远都要放在文化上面。就算2024川普赢得选举，并不代表说你的城市就安全了，就不会有打砸抢，就不会有黑命贵，并不表示你的小孩在学校里就安全了，没有性教育，并不表示那些年轻人知道男女有别，厕所要分开，结婚是神圣的。这个才是我们应该要专注的地方，不是政治，政治只是一部分而已。我们要的是把基督的价值观放在我们的国家跟我们的生活当中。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